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彰化基督教医院内分泌新陈代谢科的主治医师苏子立医师。10岁进入了冬季，天气开始变冷了，很多冬令进补的事情呢就已经开始在进行。那当然有很多疾病也随着我们的季节的变化，会有一些相关联性。那我们今天来讨论的题目呢，就是在这样子的季节里面呢，糖尿病跟脑中风之间的一个关联性。如同我们过去的统计资料里面知道说，脑中风在2015年的10大死因里面是占台湾的第3名，糖尿病呢是占第5名。这两个之间其实有它的相关联性。它的相关联性呢，就是有血管的问题。在过去我们很多的理念里面告诉我们说，糖尿病容易有大血管的病变，也容易有小血管的病变。那大血管的病变里面呢，最多让人家最常知道的就有3种。第一种就是我们耳熟能详的心肌梗塞，第二种呢就是我们今天要谈的脑血管的一个栓塞，那第3种就是周边血管栓塞的一个问题。从过去的研究资料里面呢，知道说糖尿病的病人，他得到脑中风的机会是非糖尿病病人的2到4倍，所以这中间呢有很多相关联性的一个存在。我们稍微来了解一下为什么这样的事情会发生，以及它如何来预防它的一个发生。我们知道，当血糖很高的时候，长时间下来，血糖上升很高的时候，它容易产生所谓的糖化产物。这个糖化产物的堆积的时候呢，当它堆积在血管里面的时候呢，就会造成血管的硬化。血管硬化发生以后呢，它会造成我们的血流，还有动力学，动力的这个改变。也许平常没有什么事情，当天气变冷的时候，再有一个环境的因素，天冷的时候呢，这个血流呢就更减少，这样子的因素的时候呢，然后就容易发生这个中风的一个发生。所以简单的来说，它就有一个这样子一个原因的一个流程的一个情形。所以当我们要预防这些事情的发生的时候呢，我们有几个着力点。第一个着力点，当然我们要把好好的血糖把它控制好，空腹的血糖能够控制在80到120这个范围，饭后的血糖呢能够控制在这个80到140这个范围，糖化血色素控制在7以内，你就可以第一个源头的地方就做一个截断的一个工作。那糖化产物呢，它基本上来说目前没有什么特别的方法，就是你血糖控制糖化产物就不会发生。第2个重点呢，我们可以不要让血管硬化。当然，让血管硬化的因素除了血糖以外，还有所谓的高血压，所以我们要把血压控制在130、80这样子一个理想的范围。第2个，它有高血脂，我们要把不好的胆固醇，所谓的低密度胆固醇控制在100以内。第3个，这当然是跟我们的压力有关系，所以生活不要太紧张，不要让我们的交感神经过度兴奋，乙烯胆碱、肾上腺荷尔蒙的分泌，会去影响到这个血管的一个收缩的一个情形。第4个，跟我们比较有关系，就是抽烟的一个情况，避免抽烟这样的一个情形，会让这个血管硬化不会发生。在饮食上，我们不要吃得太咸，那这个情况会比较不会让血管硬化的一个刺激的一个情形。也许有人会问说，那如果我喝一点酒可不可以？在国外的研究里面呢，喝适量的酒，当然是对血管是有帮助的。
但是过量就会有问题，还是会容易造成其他的一些问题。所以什么叫做适量的酒呢？原则上来说，如果说我们用啤酒来看的时候呢，大概就是男生呢大概就是一天2个罐装的啤酒，那女生呢就是1个罐装的啤酒，那如果是像红酒呢，大概就是1杯，男生2杯，女生1杯这样的情形。但是如果没有饮酒的习惯的话，还是建议大家不要去用这个酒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这样可以预防血管的硬化。那血管动力学的一个改变的时候呢，我们要注意到这个第3个点，就是天气冷。我们把这个地方呢，你要注意一些保暖让那个血管呢不会收缩的太厉害所以就可以避免它的一个发生一个状况。另外呢，可以多喝一些温水让这个血管有一点扩张的一个效用。喝汤，热汤可不可以？像火锅大家都很喜欢在天气冷时吃火锅，那个会让我们觉得暖和。火锅的汤大概是会有太油、太咸的问题，所以在刚才提到避免血管硬化的时候，它可能不一定是一个好的因素。所以如果您要喝的话，我们还是建议喝热汤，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不要喝那种高油脂的这个汤可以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下来做的一个调整。所以如果在这3个因素控制好，我想对于脑中风糖尿病跟导致脑中风的这个因素呢，我想就可以减到最低希望这样子的一个资讯的分享能够对您有一些帮助，谢谢各位。